李伟林进行和立法院交通委员会、交通部长李明干等相关单位，来到永丰区康桥大道铁路口现场会勘，争取铁路地下化工程会当延伸到永丰甲新市。这两区因为人口嘛容易市区，人口的出入每天那么多人，那你还要再塞在啊新市的平交道啊，这个实在是看起来我们真的是有一点落伍了啊，我们也希望能够尽快改善啊。台南市区铁路地下化工程进度已经来到86.2%，根据市府评估，为现行计划终点向北延伸到永丰车站，总经费需要357.24亿，新市段采用高计划，总经费142.37亿，两案加起来，林俊贤总共向中央争取补助300亿。我会尽速的来审议，那希望院里面能够尽速的来核定这个铁路地下化延伸到永康的方案。另外，台南作文部分目前已拿线进度上紧，进入核定阶段。绿线、青绿线嘛，伫可行性研究阶段，后一条需要开始规划路线。林俊贤认为是黄线，嘛向交通部争取2500万可行性评估经费。那从我们台南市的南区，经过了安平、中西区，接到安南区来，然后从安南区呢接到科工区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对未来的旧市区哈、哦，这也是一条非常重要的一个捷运线。我们希望交通部今天能够支持。交通部长李明干表示，在赖清德总统的支持之下，相信台南捷运进度一定会更加紧。除了已经在可行性评估的几条路线之外，也承诺补助市府黄线可行性经费，展开先期作业。台南县马淑怀采访报道。